你们坐我家车吧，我爸司机来接我了。谢谢，不用，我还要收拾收拾。铁爸，这个菜你还打包？你别想坐我家车了，回头弄的车里都是味。富贵，帮我称一下袋子，这菜我要打包带走。哎呦，我也俩肚子疼，我去上厕所了。这菜都剩骨头了，还占这小便宜，真丢人。皮蛋，我来帮你打包。真香，没想到你也是个爱占小便宜的人，太让我失望了。我们走。真香，谢谢你。富贵，亏我们还是朋友，你刚才为什么不帮我们？真香，我也想帮你们，可是太丢人了，这些剩菜打包回去怎么吃呀？小狗狗，饿坏了吧？快吃吧。皮蛋，原来你是为了做这个呀？富贵，做你认为正确的事情，就不应该在意别人的冷眼与嘲笑，面子不值什么钱，初心才是最珍贵的。皮蛋，我错了，我来帮你们。是因为早上爱的人正在路上。